养生会，我是苏琴。咳嗽、流鼻涕，对很多人来说，以为这些都是感冒的症状，自行吃点药就会消失，更不会选择去医院治疗。如果长期滥用药物，不仅起不到治疗的作用，反而会危害健康。更有甚者，长期拖着不治疗，很容易把小毛病拖成大毛病，慢性疾病千言不愈，苦不堪言。每次我们就觉得，但凡是有点咳，就怀疑自己是不是生病了。没有什么太大的必然联系。咱们的咳嗽呢，其实对于我们来说，它的分类方法很多啊。有的分为感染性，还有非感染性，这是一种分法。还有一种呢，就是根据时间分，急性咳嗽、亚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怎么去记这个呢？其实很简单，就是大家记住亚急性咳嗽，它的时间段是在3到8周。那么很显然，小于3周的急性咳嗽。大于8周以上，我们考虑是慢性咳嗽。那么再说回感染和非感染，根据这时间上来说，小于3周以内的最常见的，还是感染性更多一些。当然过敏性有，过敏性是有，但是小于这个最常见还是感染性咳嗽。感染性咳嗽包括什么？包括支原体、衣原体，刚才咱们说了，还有病毒，还有细菌，这些侵袭呼吸道都会出现这种感染性咳嗽。像咱们说跟感冒有没有关系？感冒是其中一个病毒，对吧？咱们说感冒都是病毒的，那么病毒感染之后，确实会出现一些咳嗽的一些症状。判断自己就是慢性咳嗽啊？你感冒还有其他症状啊？感冒咱们有全身症状和呼吸道症状嘛，对吧？全身症状咱们最常见的头疼，发热。身上疼、酸疼，这是咱们的全身症状。那么呼吸道症状呢，有咳嗽，然后会有一些痰，甚至有嗓子疼。刚才咱们说了分类，那么慢性咳嗽呢，咱们中国的指南，15年新更新指南之后呢，其实最主要的一个问题就是要胸片没有见到明显异常，或者说咱们影像学上没有见到特别明显的一个异常。这时候你再咳嗽，就考虑是一些功能性的咳嗽，跟结构没有关系嘛。功能有关就是咳嗽超过8周，以刺激性咳嗽为主，以及夜间凌晨明显，这个时候呢，考虑是一个慢性咳嗽。当然了，它白天就是说日夜的这种变化，也提示了有些不同的疾病。是这样的。比如说，以这个题板上来说，最常见的是我们叫做 CV， 就是咳嗽变应性哮喘。最常见是这样，就嗓子眼痒痒，超过8周之后，然后呢接触香水、香烟，就会诱发出自己的咳嗽，甚至冷空气，像冬天冷空气会诱发，雾霾会诱发，而且呢，它发作是以夜间是为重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考虑你会不会有咳嗽变应性哮喘呀？做相应检查就 OK 了。但是超过8周一直在咳嗽，那会不会就咳成肺炎了？是这样，咳嗽是不会造成肺炎的。但是肺炎是会有咳嗽的。这个是这么一个顺序。对，咳嗽它还有其他的原因，比如说像过敏性的问题，它也会咳嗽，它并不是肺炎。肺炎它一定是有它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进展的。有的肺炎不一定发烧，但是肺炎一般情况都会出现咳嗽，因为咳嗽这个症状在我们呼吸系统疾病里边是90%的疾病都会有这个症状。我真的发现这个天气干燥的时候，就是特别想咳嗽，嗓子还痒痒。湿度的下降确实是会造成咱们呼吸道的一些咳嗽症状，确实是有这个事情。但是呢，大家同样要注意到，湿度下降之后还会对这个病毒，尤其是流感病毒啊，它的感染是会有一个促进作用的。因为它会减少你的这个黏膜屏障的这种作用，所以你反而容易得这种流感啊什么的。那您得跟我们讲讲这个慢性咳嗽它的原因是什么？慢性咳嗽原因呢，有很多种，然后最常见的有这几种。本来说是3大病因，其实加上嗜酸性支气管炎就是4大病因，但最常见还是3大病因。首位是咳嗽变应性哮喘，其次呢这2个呢其实分2、3位，他们俩会交替。鼻窦滴流综合征现在不叫这个名字，现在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但实际上来说，它的病因差不多。先说这个咳嗽变应性哮喘，它主要是跟哮喘是机理是一样的。那么有的学者认为呢，咳嗽变应性哮喘是支气管哮喘的一个前期。就是它先出现咳嗽症状，然后之后才会出现喘的症状。咳嗽症状呢，更多的是咱们大气道、咽部的这种气管的这种痉挛什么的，它会咳嗽。
而到你小气道的时候，就再进一步发展到小气道的时候，小气道痉挛的时候，这时候你会觉得憋喘。所以呢，咱们听诊上边会有那种哮鸣音，或者叫哨笛音，对，那种声音就是因为你小气道嘛窄了，咱们吹哨，气道痉挛狭窄。对，然后呢，也都是由于过敏造成的。可能性会是更大一些，还是过敏，还是过敏啊。那另外2个好像这个名字听起来就特别的费解，什么叫鼻后滴流综合征？另外一个叫是酸性的支气管炎，您给我们解释一下。鼻后滴流综合征，小孩其实成人有很多是，他不会擤鼻子，有了鼻涕之后呢，他就开始往后倒流，对。流到这个腺样体咽部咽部。小孩有腺样体，他会流经的，但是他会流到咽部。流到咽部之后就刺激到咱们的咽部这种感受器，话说感受器，它就会出现咳嗽。因为它这个鼻涕里边含有好多这种炎症因子嘛，就会刺激，然后就咳嗽。而且呢，它流到咱们声门那儿去之后，因为咱们声门2片跟那个。是这样的声门嘛，你有分泌物流到这儿，它肯定要给它咳出去嘛，不咳出去它就会滴到气管里边。周老师，前3个我们大概能够理解哈，都是这个呼吸系统的是吧？什么咳嗽啊、鼻子呀、这个支气管呐，都是跟呼吸道有关的。您这个最后一个病因包括什么胃食管反流，这不是消化系统的问题吗？怎么就变成了咳嗽了呢？对，这个也很有讲头啊。胃食管反流，刚才我们说了，它的一个明显的症状其实是白天咳嗽，它很少有晚上咳嗽。还有一个就是，它跟饮食就吃东西有关系，而且这样的人呢，经常会有些什么症状，会有些反酸烧心的症状，还会有什么症状？还会有打嗝的症状。它为什么会引起咳嗽呢？就是因为无论反酸还是打嗝，它都会由胃里边的这种气体带上来。带上来之后呢，这也存在一个解剖位置的问题，就是前面这个代表咱们的气道，气管，后边我这个有这个皱纹的这个代表食管，我食管就在气管后边。当你这点压力不够了，它松开了，有的人做 CT 看到食管明显扩张了，扩张开之后气体上来之后接着它会被吸进去，从咽部这儿就是这点去吸进去。明白了。吸进去之后呢，我们叫做酸性物质的微吸入。就是你有一些酸性物质吸到气道里，吸到气道里之后，对不起，气道不太习惯这种酸性物质，于是它就开始痉挛，于是它就开始咳嗽。这是胃食管反流这个病造成咳嗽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机制。就胃里的这些东西，它要是反酸反到食管里去了，就可能是烧心；但如果说它不小心侧了一点，反到气管里去了，就可能会咳嗽了。而且这个病啊，它反得非常高。国外有人测算过，它甚至这个酸性物质能够达到哪儿呢？能够达到后鼻甲，就下鼻甲，下鼻甲那个地方，会达到那儿非常高。所以呢，很多人不太注意，就是为什么我吸入性激素用完了之后也不好，我那个鼻涕我冲洗了之后也不好，想想胃的事儿。明白了。所以对于小朋友来说的话，一是要教会他们如何擤鼻涕，第二是让他们尽量避免一些过敏源。还有就是治病得去根儿。对。想了解了。对呀，首先这慢性咳嗽是能治根的吗？慢性咳嗽一般去根很困难。为什么呢？其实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感冒，咱们从来没有要求感冒去根儿，是吗？对，因为感冒去不了根儿。对，不是说下次还会感冒。对，你不是说今天我感冒了，我下半辈子就不感冒了，不可能，对吧？所以呢，要求也是一样的。慢性病你就不要想它去根儿了，但是呢，咱们尽量做到减少发作就 OK 了。那针对慢性咳嗽，一般在咱们这个中医的治疗体系当中是怎么来治的呢？慢性咳嗽呢，我们中医治疗也是分内治法和外治法。内治法来说，一般来说，还是我们辨证论治吃汤药效果也还是不错的。尤其对于慢性咳嗽，比如说比较常见的苏黄止咳胶囊这些。成药，它对于亚急性咳嗽，还有咳嗽边缘哮喘也都有实验依据，因为它治疗效果都是不错。这是内服法。还有一些外治法呢，就是血贴。血贴，对，穴位治疗，还有穴位治疗。首先呢，说一下穴位治疗，就是咱们的天突穴，就是咱们这个，这儿一凹窝的，就你那儿这儿一凹窝这儿，这上方是吧？对。哎呦，但是咳嗽厉害的时候呢，你按一按那点儿。确实能够起到止咳作用。还有呢，就是可以用
血贴贴在那里。我们的3伏贴和3九贴最常选用的穴位其实是这里。哦，这儿啊，把它接下来之后贴在那个穴位上，也是6到8小时啊，确实能够起到很好的一个辅助降低咳嗽频率的一个作用。哦，哎，那如果要是我们咳嗽的话，按的话得按多长时间？对呀，对，尤其是我们突然现场就是这个止不停的要咳嗽，对，会不会有一种能够马上现场通过按压一下就能够让我们就是稍微缓解一下？哎，这个是可以的，但是也不用按时间太长啊，大概10几秒啊、20秒就够了啊，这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一般来说，镇咳效果还是不错的。如果觉得那不好的话，就贴这个的。贴上会更好一些，因为贴上更好。对，贴上之后它6到8小时嘛，时间长。你这样你不可能一直这么摁着嘛。那您能不能够给那些还不自知是过敏性鼻炎的朋友，尤其是当他自己怀疑是不是感冒，或者到底是不是过敏性鼻炎，有没有一些比较合适的这个区分的标准？哎，像过敏性鼻炎呢，一般来说咱们大家就看我这10条，看自己符合几条。第一个呢就是症状方面，那么你是否有这种鼻塞、打喷嚏、流鼻涕，尤其是清鼻涕啊，尤其清鼻涕这种鼻子痒，这也很典型。鼻子痒，还有我刚才说的那个眼睛内眦，就是眼内角痒这种症状有没有？尤其呢这种，比如说你在户外的时候，或者你们家养狗咬猫的时候，你接触它摸它的时候，会不会出现上述症状？然后还有就是在花粉季。比如说春天还有秋天花粉季的时候，会不会出现上述症状？还有呢，鼻子或眼睛不舒服的症状，尤其是暴露在一些我们叫做异味儿。哎呦，香水、香烟，尤其女士嘛，这时候会不会有一些加重的表现？鼻子不舒服的症状会不会有季节变化？这点很重要。对，这个季节变化提示什么？提示其实跟花粉很有关系。换季了会加重。对，那个是会诱发的。然后呢，还有就是嗅觉或味觉有没有问题？就是因为你的鼻黏膜肿胀，分泌好多鼻涕，这个时候呢，你嗅觉其实有的人就失灵了，就是我们叫不知香臭嘛，闻不出来香味和臭味，这个时候是会有问题的。然后呢，常常无法及时精神、心疼、烦躁、焦虑，这个是由于过敏性鼻炎引发一些心理性的问题。为什么呢？是因为你有的人晚上，比如他对螨虫过敏，所以晚上躺床上之后呢，你的枕头比如没有及时的清洗啊或者什么，他就过敏了，他就老打喷嚏，然后呢他又困。这时候他就会出现一些心情烦躁和焦虑的这种情绪。另外一个，由于你总是困，而且它容易出现缺氧嘛。因为它那个鼻黏膜肿胀之后，这个鼻腔就会变窄嘛，你会出现缺氧症状。然后时间长了之后，就会出现一些无法集中精神。还有呢，就是经常无法安睡，这个跟第6条其实是差不多的原因啊。然后呢，第8条。当变换居住之后，原来症状是否有改变？就是有的人，比如装修完了，我去这装修的屋里边，不成，一进去之后辣眼睛，然后我流鼻涕打喷嚏，但我出来之后就没事了。这种情况就变换居所之后，如果有改变，说明你真的有可能是过敏。家里是否有人有相同的症状？和家族中这2个其实提示同样一个，就是过敏鼻炎是有遗传倾向的。这得符合多少条？我看就回答条数越多，这一共10条嘛，这个符合的越多，越有可能，这是一个几率问题。就是父亲或者母亲一方有过敏性鼻炎，很有可能有遗传倾向。那如果是2个人都有，倾向更多，但不一定说一定有，只是倾向更多。所以我们现在就能区分这个感冒和过敏性鼻炎它的区别了。对。而且根据那10条，你还可以测一下自己到底是不是患了过敏性鼻炎。对。过敏性鼻炎患者日常多按鼻子吧，我觉得这办法特别好。你看，只要鼻子不舒服，我摁一摁，它其实就能通气儿了。对呀，按一按呢，它确实是会有助于鼻子通气，舒服一些。对，这个没有问题，但是它对过敏鼻炎的治疗是没有什么太大作用。因为我们要针对病因治疗嘛。你没有脱离过敏源，这时候你只是想让自己的鼻腔
充血减轻点儿，鼻涕出来少点儿，这种只是我们医学上叫一个姑息治疗，就是对症治疗，但是它并没有解除它的原发的因素，所以这个真正对过敏鼻炎其实效果有限。其实有一种疗法叫做妈妈疗法，就是妈妈经常会说，孩子你感冒了是吧？孩子你打喷嚏了是吧？行，来我蒸一锅水啊，你把这个头埋在里边儿，然后让那个蒸汽啊，深深的吸进去，一会儿就通气了啊。这个好像您不是清鼻涕是凉的吗？那一会儿就暖了，鼻子它是暖了，是不是就可以抑制这个过敏性鼻炎的发作呢？大家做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因为呢，咱们都学过物理，蒸汽温度实际上是要比开水的温度要高的，是吧？它是有一个容易出现2次烫伤，容易烫着。所以呢，离那个真的热的蒸汽要远一点。相反，你要是用妈妈做美容这个凉的蒸汽，其实它是有助于把这个鼻腔内湿化。凉的也可以啊。到底是应该热疗还是应该这个冷敷啊？就是热疗的话，你就得离它远点。对，它只是增加一个湿度。有助于鼻涕啊什么的出来，因为很多小孩他不会擤鼻涕，他鼻涕比较干都在里边，这时候弄。然后还有呢，咱们现在可以冲鼻子。冲鼻子，冲鼻器是吧？冲鼻器，冲鼻器现在一般有2种，一种呢是冲出来，就你一摁出来是滋一个水柱，还有一种是本来就是喷出来就是雾化，就像咱们刚才说的那个一样。那么呢，水柱这个适用于什么？适用于鼻窦炎，就是你有黄脓鼻涕的时候，你自己又不太会擤，这时候要冲，就是一边这前面搁一盆，然后拿这个海盐水这个冲鼻器，从这边冲进去，然后张着嘴，这个鼻子和嘴都冲下，冲这盆里边，张着嘴喷，喷完之后它会把这些分泌物从这边给冲下来，当然这边也会下来，然后一会儿再换一边再接着冲，在最开这个有一好处是什么？它因为它是有一水柱，所以呢它有一定这种物理帮你清除这个分泌物的这个作用因为它有力嘛，有力学嘛。它有这个作用，所以它清除的比较干净。它的缺点呢，就是最开始的时候，因为我的一个朋友他得这个，你会有一种呛水的感觉，就游泳呛水呛着了，特别不舒服。所以在小孩里边呢，如果你用这种方法，儿童一般是拒绝，哭闹拒绝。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咱们说的那个雾化的那种喷，它喷出来就跟咱们浇花的那个喷的是一个雾，那个呢小孩会觉得很舒服。但是同样，它就适用于这种，就是比如咱们冬季室内比较干燥，外边也比较干燥，然后呢，有这种过敏症状，你帮它缓解一下这个，就是增加一下湿度，这种情况是比较适合这种喷雾的。这个是可以长期使用的，还是说在发作的时候才有必要这样做？其实来说，我们建议是在发作之前的大概半个月到1个月开始弄，其实就可以了。它就有助于减少的发作。同样呢，咱们治疗过敏鼻炎也要靠药物。药物像一些过敏药，如果是季节性的这种过敏性鼻炎，那么就是我们一般方法就是在它发作季的前边大概半个月到1个月，开始吃上这个药，然后平稳过渡这2个月，然后过完之后呢，我再让他多吃半个月到1个月，等于是差不多3个月时间，你吃这药，然后剩下的就不用。我知道，其实很多中医也有治疗这个过敏性鼻炎的办法，是吧？对，你像我们医院那个到了3伏贴、3九贴的时候，就用3九贴来进行治疗，我们都用的是脱敏胶布，然后呢贴在这个大椎的这个穴位上，贴在穴位上之后呢，然后再把这一条再解开，然后把它确实贴死。就可以了。一般来说呢，我们推荐是贴6到8小时。6到8个小时。这个贴起来感觉是什么？是凉凉的，还是热热的什么的？每个人感觉还真不太一样。大部分觉得是凉凉的，然后呢，但是有的人是觉得有温热的感觉。其实这么贴完之后，它确实是能够达到一个，我既治疗我的过敏鼻炎的这个目的，而且呢，它也没有特别明显的过敏反应。我们生活在这个北京啊，你发现一到入伏，哎，这医院里都排长队。都是去贴3伏贴的，特别是到这个中医院是吧？大家说什么冬病夏治，这个就算是一种吧。这就是3伏贴，就是冬病夏治贴。对。那好的，今天是非常感谢祝老师的分享。我估计啊，今年的这个季节交替的时候，大家应该可以提前准备上了。今天咱们来吃什么呢？我看看面前啊，这里有豆瓣酱、茄子条、土豆条，还有配菜的胡萝卜青椒。咱们要做的呢是一道酱焖土豆茄子。这个土豆和茄子都已经提前切好了啊，等长的这种段儿啊，可以切粗一点。咱们把土豆焯个水，
土豆呢要在这个锅里面焯熟啊，它稍微熟得慢一点。咱们这边来炒茄子，锅中油5成热的时候呢，下葱姜蒜炝个锅，爆香之后呢，下入胡萝卜和青椒炒一下，跟葱姜蒜一起翻炒。下入豆瓣酱，这个豆瓣酱呢要提前炒一下，比较容易更香一些。一个是激发它的香味儿，另外是让这个豆腥味儿啊完全的去除断生。简单炒一下酱之后呢，咱们就放茄子跟酱一同翻炒。这个茄子啊含有丰富的植物性脂肪酸，这植物性脂肪酸属于不饱和脂肪酸，它能清除血管。好多人说茄子能清除血管，什么原理呢？就是它能够有利于清除你血管里的饱和性脂肪酸的累积，这样的话呢，血管就更加舒畅了。好，这边简单翻炒一下，转小火。这边焯好水之后呢，咱们来捞出这个焯完水之后的土豆啊，因为土豆如果直接生着下锅炒呢，会有很多淀粉，而且不容易熟。咱们把它焯好，沥干掉多余的水分，啊，加入这边。下了土豆之后呢，就把这个茄条跟焯好水的土豆一同翻炒，都裹上这个看起来非常好吃的这个酱汁啊。来加入1大勺糖，这个酱和糖是绝配啊，非常的鲜。加入半勺盐，烹入生抽，上色提鲜，烹入一点料酒，关火出锅盛盘。这样一道简单又好吃的酱焖茄子土豆条就这么做好了，怎么样？赶紧在家也试一试吧。今天咱们的节目就到这儿了，下期再见，拜拜。有等你来哟！在收看节目的同时呢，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就有更多的养生干货分享给你了。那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我们明天再见。